今天小老虎们跟着爸爸学钓鱼，而想要钓到鱼，就要有足够的耐心。可等了大半天也不见有鱼上钩，虎鸭逐渐失去了耐心，钓鱼一点都不好玩。不过他看向一旁的虎妞，发现他非常认真，目光集中盯着水面，不放过任何一丝动静。此时的妈妈在一旁的树荫下休息，虎鸭扑在他的怀里撒娇。妈妈看得出他很无聊，便是想过去叫爸爸他们别钓了。可虎鸭让妈妈别去，爸爸他们喜欢钓鱼，我喜欢和妈妈待在一起。在以前我就有一个愿望，就是像现在这样和家人一起出来玩。妈妈，你也喜欢这样吗？妈妈愣了一会，显然没想到虎鸭会这么懂事，随即笑说着：“妈妈，我也非常喜欢呢。”休息了一会儿后，他们便是找柴火准备弄些烤鱼吃，接着过来看看爸爸他们收获怎么样。然而惊奇的发现，笼子里空空如也，钓鱼人这是空军了。妈妈本想弄点烤鱼吃的，这下好了，只能吃家里带来的土豆。这时，一旁的虎妞委屈的眼含泪花，身为钓鱼人，怎么可以空军？爸爸连忙上前安慰：“别哭了，爸爸答应你，吃完饭一定给你钓上来。”可虎妞很难过，嗷呜的哭出声来，钻进笼子里打滚不肯出来。妈妈也上前安慰。就在这时，小雕变身人形，高举大石块，还是让我来帮你们解决空军的问题吧。山林之中惊现一朵巨大的水花，虎鸭开心不已，他还看到了天空出现彩虹。不仅如此，河面上还漂浮着不少会仰泳的鱼。爸爸他们呆愣住了，不愧是虎妈身边的部下，有够暴力的。不过效果显而易见，至少不空军了。托小雕的福，终于吃上了烤鱼。虎妞他们吃饱之后就呼呼大睡，妈妈喊小雕也过来休息一下，可他却很精神，还想试一下能不能钓上鱼来。妈妈没再继续管他，接着不由得感叹今天的天气不错。爸爸也很认同，吃的好玩的也好，孩子们都很开心。妈妈这时说起，来这里真是个正确的选择呢，你说是吧？爸爸有些疑惑，刚刚不就是在讨论这个话题吗？妈妈则说，是指搬到山林住的这件事。刚来的时候别提有多茫然了，但听了你的话之后，就一直等待，结果还真等来了虎妞和虎鸭，还遇到许多好邻居，我现在每天都过得很开心。爸爸笑了笑，是的，娘子，我也觉得来这里非常正确。妈妈脸色羞红，老夫老妻的，还像刚认识一样谈情说爱。就在这时，小雕打断了他们，终于有鱼上钩了。虎妞瞬间惊醒，猛地坐起，那是偶的，连忙朝小雕跑去，也不顾爸爸在背后喊这样很危险。小雕使劲地拽着鱼竿，虎妞小姐，这下你开心了吧？终于钓上鱼来了。突然，小雕发现情况不对，虎妞没过来帮忙拉竿，而是一跃而起，朝着河里扎去。爸爸他们惊呆了，这也太虎了！接连扑通几声，全家都落水了。好在最后成功的抓到鱼，而且还是一条大鱼。钓鱼人的字典里是没有空军2字。回到家后的第2天，爸爸妈妈就生病了，倒是虎妞他们还精神抖擞。难道神灵都不会生病的吗？姐妹俩还想照顾妈妈他们，可他们哪里懂什么叫照顾，不添乱就不错了。好在有小雕帮忙，不能让姐妹俩乱来。带着姐妹俩离开房间，小雕决定陪他们玩。突然，小雕又变换回去，虎鸭他们慌张不已，连忙问起是不是也生病了。小雕告诉他们，只是变身太频繁，灵力不够了。听到这话，姐妹俩来到厨房弄点吃的，发现只有土豆。小雕倒是无所谓，吃什么都好，可他们却不行，说什么也不能将就。于是虎鸭有了个主意，决定自己做饭。要是爸爸妈妈能吃上好吃的东西，身体一定会好得很快。小雕疑惑地问起，你会做饭吗？然而虎鸭并不会，但他认为只要将好吃的都整在一起，绝对能变成好吃的。小雕一听，居然觉得有道理。虎妞更是直呼姐姐是个大聪明，于是他们带上箩筐，高高兴兴地出门，准备去山林里找些好吃的回来。